了炉石一锅，好像是，就是那种网上比较火的那个，可以看到对面吃火锅的人，比较新颖的火锅。我已经在这儿煮了半天，他家的菜还挺便宜的，基本上都是4-5块一份，然后就真的就是适合一个人吃，然后跟朋友的话就是也可以做对桌，感觉还挺好玩的。我给你们看，我刚刚他这儿挂了一个这样的本本，忘了跟你们说了，我刚刚来了我还写了点字儿呢，当内容不要看了。我面已经煮了，我怕它，我喜欢吃软的，所以我想让它多煮一会儿。你看他们的面就这样子上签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个牛肉，它好像就是腌过的那种。我再加，我加一点我的醋。我要试一下这个牛肉，感觉哇，可以的，就那种过胶鸡爪的感觉，凤爪的那种感觉，就吃到嘴里，刚开始香，后口里有一点点辣，还可以，不错。来吧，让我们偶遇一下，我要赶紧吃我的面了，我的面都软的成了这样了，会不会？口水，拜拜，我要吃饭啦，好香啊，就很清新的感觉，我困了，还挺香的，哇，完美，这儿服务很周到哦，我要走了，拜拜，你们可以一个人来吃锅。